我想要买一间房子，可能不需要车子，最好生一两个孩子，来复制我们的样子，做回一个平凡的男子。我对童话的婚礼有点坚持，跟你再约会一次，人生从此没什么大事，baby。自从遇见你，我比你还要少女，偶像的位置一夜间全都换成你。喝巧克力，为什么永远是不你？What have you done to me, baby？恋爱的男子每一个都是少女，每次见到你，忍不住找原因。嘟嘟